大家是否还记得2024年龙年刚开始的时候，有专家出来打鸡血，说龙年是大年，中国人最讲究望子成龙，所以一定会拉动一波生育的小阳春。结果呢，2025年初，国家统计局的数据一出来，所有人都沉默了。那个传说中的龙年婴儿潮，就像 A 股的牛市一样，刚探了个头就缩回去了。如果连龙这个中国文化里的金字招牌都没有办法对抗年轻人不生的决心，那么蛇年还有接下来的马年、羊年，还能指望什么呢？事实已经摆在眼前，文化基因彻底输给了残酷现实。最近我看了联合国和各大智库更新的人口展望模型，如果不加干预，或者说像现在这样干预无效，中国人口按照目前这样像坐滑梯一样滋溜地滑下去，那么到了本世纪末，中国人口很可能会从我们记忆中的14亿暴跌到4亿左右。那么4万万同胞站起来，这句100多年前耳熟能详的政治口号，到那个时候又将再一次响彻中原大地了。请问4亿4万万是个什么概念呢？如果按照官宣，中国目前有14亿人口，在几十年当中扣减掉10亿，这就相当于把现在的美国和欧洲加起来的总人口给抹掉。但实际上有许多估计认为，中国当前远远没有14亿人口这么多，是在12亿以下，甚至更低。但是中国当下到底有多少人口这个话题，今天不细说。但是这不是漫威电影里的灭霸打个响指，1半人瞬间就没了，这是一场漫长的温水煮青蛙式的人口大退潮。可能有些朋友会觉得，文钊老师，这都是大几十年以后的事儿了，没准都是下个世纪的事儿了，和我有啥关系嘞？我跟你说啊，这关系大发了。这事儿如果是真的，那中国人现在拼命买的学区房、交的养老金，甚至引以为傲的世界工厂地位，那到底还算不算数呢？今天咱们就用最简单的逻辑和大家一起推演一下这场关于国运的超级赌局，最后再说说我对这种估算的看法，看看大伙儿是否同意。首先，我们得搞清楚这个4亿是危言耸听的标题党，还是有数学依据的灰犀牛。我特意去扒了一下联合国经济和社会事务部最近的数据模型，他们通常有3套剧本：乐观版、中性版和悲观版。在人口学上有个2.1斩杀线，也就是说，一对夫妻2个人必须生2.1个孩子，国家的人口才能维持不增不减。那个0.1是用来抵消夭折率等等意外的。而现在中国的生育率官方数据勉强维持在 1.0 左右，比那个 2.1 少了1半多，但民间的数据其实早就只有 0.8 了。大家可千万别小看这个小数点，这个数字只要低于1，那么人口结构就不是在滑坡了，而是在跳崖。而 0.7， 也就是韩国目前的生育率水平，更是被称之为人口的极限深渊，已经到了谷底了，还在往下跌呢。0.8 甚至是 0.7 意味着什么呢？简单的说，如果是 0.8 的生育率，就意味着100对夫妻，也就是200个年轻人奋斗了一辈子，最后只留下了80个孩子。那等这一代人过去，200人变成了80人，这都不是腰斩了，这是一代人直接缩水了60%。如果这种情况持续2代人时间，那人口就会缩减到原来的10%左右。一代人是20至30年，2代人是40至60年，那最快在本世纪下半叶的时候，大家就会看到这个可怕的结果了。90后的各位啊，在退休之前都有机会目睹；80后的各位呢，也有一定机会目睹。这在生物学上都不叫低生育率，叫做种族自杀式灭绝了。而现在中国正在向这个深渊俯冲。在联合国最新的预测里，中性版本认为到本世纪末，中国大概还剩6亿多人。但是这个中性版有一个巨大的漏洞，就是它假设中国的生育率会在未来几十年里奇迹般的回升到 1.4 甚至 1.5 的水平。大家看看2025年的情况，你觉得这个版本可能吗？这离本世纪中叶还有20年左右的时间就要发生奇迹反弹，你看到这个苗头了吗？别说隔壁的台湾和韩国，你就看看中国国内现在年轻人是个什么状态。当下中国年轻人最流行的人设是什么？是4不青年：不恋爱、不结婚、不买房、不生娃。
这不是一句笑话，而是实打实的数据雪崩。我们先来看结婚率。在中国，非婚生子毕竟是少数，结婚是生娃的上游水库。2013年，中国有1347万对新人结婚，到2024年，这个数字已经跌破了700万。短短10年间，结婚人数直接腰斩，水库的闸门都关了一半，那下游的新生儿河流怎么可能不干涸呢？接下来是养育成本。携程创始人梁建章的育蛙人口研究发布的2024年报告显示，在中国，把一个孩子养到18岁的成本是人均 GDP 的6.3倍。这虽然比2年前的6.9倍是降了一点，但仍然是全球第2高啊，第1高的是韩国，美国是4.11倍，日本是4.26倍。中国的育儿成本以人均 GDP 衡量，比美日要高得多。所以这是一本非常残酷的经济账。现在的90后、00后们不是不喜欢孩子，而是自己活得太清醒了。他们算了一笔账，自己都要靠6个钱包才能勉强凑出买房的首付，每个月工资还完房贷车贷，剩下的钱连自己都养不活。这个时候生孩子，不仅是给自己找罪受，更是让孩子带着负债来到这个世界上。这种自发性绝育不是感情用事，也不是1-2项政策就能劝得回来的，它是年轻人的理性抉择，是对高房价、高内卷的无声反抗。所以，越来越多的主流人口学家，包括美国华盛顿大学以及中国西安交通大学的一些研究团队，都开始倾向以低位方案，也就是悲观方案来评价中国人口的状况。在这个剧本里，假设中国的总生育率长期维持在0.8到1之间，这其实就是这2年的真实写照。那么数学公式会冷酷地告诉你，到2100年，中国人口将毫无悬念地跌破5亿，甚至触及4亿的底线。那么100年前那句口号“4万万同胞”将再度回来。得强调一下啊，这里面还有一个更要命的逻辑，叫做育龄妇女的基数萎缩。为啥叫更要命呢？因为哪怕现在所有人突然间都想开了，都愿意生了，可是人口向下的俯冲也拉不回来了，因为可以当妈妈的女生变少了。我们看国家统计局的历年数据，80年代是生育高峰期，1987年一年就生了2500多万个娃，但是到了90年代末，这个数字直接掉到了1500万至1800万的区间。当年的女婴就是现在的妈妈或准妈妈们。算个简单的数学题，90后的潜在妈妈比80后整整少了几千万。连国家卫健委自己都承认，这几年育龄妇女每年都以几百万的速度在减少。也就是说，就算房贷不加，工资不减，条件都没有变化，人们的生育意愿也没有改变，新出生的孩子仍然会天然减少，这就叫人口的结构性通缩。好，搞清楚了为什么会发生，这只是第一步，接下来才是最让普通家庭和投资者心惊肉跳的部分。咱们把时间轴直接拉到本世纪末，在这场长达70年的大退潮过程中，中国的经济会经历怎样的剧痛呢？还有你的资产需要怎样重估呢？可能有的朋友会说，文章老师，人少了不是挺好吗？人均资源变多了，地铁也不挤了，房价更便宜了，我们终于可以不用活得这么累了。那我只能说，你实在是天真的太可爱了，因为你直接跳过了过程的痛苦。从14亿降到4亿，这70年的大滑梯将是人类经济史上最惨烈的超级去杠杆，没有之一。因为从来没有一个10亿以上的人口大国经历过这样的过程，这将比战争带来的痛苦程度更深。首先要被牺牲的就是中国人最爱也最痛的房地产。大家请记住一个底层逻辑，房子的价值全靠接盘侠的数量。你买房子其实就是在赌未来会有源源不断的年轻人涌进这座城市，从你手里把房子买走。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变了。中国的前国家统计局副局长贺铿对此有过一个意见。插一句啊，这位老兄因为2句话而出名。一句话的背景是，有一年外国领事们在广州参加慈善义卖，居然收到了假币。贺副局长居然指责这是外国人在抹黑中国，说收到假币就是要让中国人丢脸。
另一句让他出名的话是，这位老兄退休以后，在2023年不知哪根筋搭错了，突然蹦出一句大实话，说中国现在的房子最极端的情况够30亿人住，14亿人根本住不完。而在2022年，中国房地产业的研究机构贝壳研究院也曾经发过一篇类似的报告，说中国28个大城市的平均住房空置率达到12%以上。后来因为这个数据太敏感，报告发出来不久就被删了。说明在2022年，中国人口显示还有14亿人的时候，实际情况是房屋供给就已经严重过剩了。12%的空置率意味着什么呢？咱们做个对比，大伙儿就清楚了。2022年同期，美国全国平均房屋空置率是10%左右，10个单位里面大约有1个就是空的。但是这是全国平均的情况，具体到人口排名前50的大城市，美国那年的房屋空置率是7.2%，就低得多了。而日本同期大都会的房屋空置率是10%左右，要高一些。但日本有个很具体的情况，就是每年老年人去世的都在增加，而遗产税又很重，子女拿着遗产房就是一个烫手的山芋，只好先空着。可是，在没有重遗产税的情况下，中国大城市的房屋空置率2022年仍然高于日本，问题就很严重了。这当中还有个极其恐怖的剪刀差逻辑。现在的空置率只是起点，在未来几十年里，房子还在加盖，库存在增加，但人却在以每年几百万、上千万的速度消失，需求在暴跌。请各位想想，现在房屋的存量就能够容纳30亿人了，但未来人口只有4亿，你想找接盘侠，这房子要打几折才卖得出去啊？这中间巨大的缺口，就是无数家庭财富蒸发的黑洞。这笔账连小学生都能算得明白，除了中南海里的那位小学生。除了北上广深这些核心城市的核心地段，还勉强能靠虹吸全国的富人来维持价格，那剩下的大部分3、4线城市甚至2线城市的郊区都将面临这个残酷现实，房子不是跌多少的问题，是根本就卖不出去。更别说经济结构单一的资源性城市，比如黑龙江鹤岗、辽宁阜新，靠的就是煤矿，早已资源尽楼也空，房子跌成了白菜价。接下来就从房地产崩盘引出了第二个更深层次的灾难，就是资产负债表衰退。这个名词是日本经济学家辜昭明发明出来的，专门用来解释日本为什么失去了30年。简单的说就是，虽然你还在工作，工资也没怎么降，但是你还是觉得自己变穷了。为什么呢？因为你的房子资产缩水了，但你欠银行的房贷负债1分钱没少。比如你2020年高位买了套500万的公寓，贷款了300万，到2025年这房子只值250万了，你把房子卖了都不够还银行的钱，实际上你已经资不抵债了。在这种情况下，任何一个有理性的人会做什么呢？就是疯狂存钱，死命还债，绝对不消费，买车不买，旅游不去，下馆子现在改在家吃泡面了。真香！哎呀，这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景象。中共拼命刺激消费，又发消费券，又降息，恨不得求着你消费，但是老百姓就是不动。为什么？不是不想，而是不敢花。那从人口减少到资产缩水，最后就是消费崩塌。企业卖不出去东西就要裁员，裁员再加深贫困，这是一个完美的死循环，又被称之为死亡的螺旋，是所有经济危机当中最致命的一种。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认为，人口从14亿到4亿的过程，不是人均资源变多，而是他方式返贫。如果说房价跌了，大伙儿一咬牙，住它个几十年，大不了当个不买不卖的钉子户，那么接下来的这个问题可就真要了老命了。还真是老命，因为养老体系崩了。中国的养老金制度和世界上大部分养老体系一样，是现收现付。这个现收现付，其实它的逻辑和庞氏骗局是一样的，用现在年轻人社保缴的费去发退休人员的养老金，只要收入大于支出，这个游戏就可以一直不穿帮。收大于支的前提，那当然是得有足够的缴费人群。但是让我们来看看衡量养老体系的一个关键指标——人口抚养比。
在2000年左右，中国大约是5个在工作的人养1个退休老人，抚养比是5比1。但是到了2025年，都已经快接近3个养1个了。根据社科院的预测，等到80后、90后这2代人退休，也就是2050年左右，这个比例会变成惊悚的1.3个养1个，甚至在某些老龄化严重的省份，会变成1个在工作的人养1个老人。什么叫1.3个养1个？也就是说，未来一对年轻夫妻2个人不仅要养活他们自己和自己的孩子，还要几乎全额的负担将近2个人的养老金，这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这个时候，政府只有2条路：第一，就是无限延迟退休，65岁那只是起步，以后可能还得干到70岁、75岁。你想跳广场舞，等你拿养老金有时间跳的时候，你已经跳不动了，还是去开滴滴吧，如果你能看得清导航的话。第二个办法就是开动印钞机，恶性通胀。你领了1万块钱养老金，去超市一看，好吗？1斤鸡蛋500块。其实不管是哪条路，都意味着养老体系已经崩溃。这不是在贩卖焦虑这是会计学上的必然。好，刚才我们聊了过程中的阵痛，那现在我们把时间轴拉快，假设已经熬过了最痛苦的所谓去杠杆期，到了本世纪末，那个4亿人口的中国到底长啥样嘞？大家请脑补一下这个画面，你走进未来的房间，灯光是声控的，窗帘是自动的，墙上挂着最新的全息投影电视，这一切看着都很高科技是吧？很赛博是吧？你再看下房间里的人，全是躺在床上的90岁的老人，而正在给他们喂饭、擦身、换尿布的，不是年轻温柔的小护士，而是一条条冰冷的机械臂。这就是大概率的未来，不在平行宇宙，就在这个世界。由于年轻人太少，人工太贵，那我们就只好把所有黑科技都用来伺候老人了。这就是高科技的外壳裹着一个衰老的内核。你看着满街都是自动驾驶汽车，但车里坐的全是去医院做透析的老头老太太，这就叫赛博养老院。你现在出门看到的满大街都是送外卖的精神小伙，等那个时候你出门碰到的2个人里面有1个就是头发花白的我这种头发花白的程度到时候都算轻的。中国将成为一个超级老龄社会，多超级呢？中位年龄可能超过55岁，现在大概是39岁，那就请大家脑补一下55岁是什么样。城市里最多的建筑不再是学校，也不是写字楼，而是医院、养老院和临终关怀中心。你会看到很多现在的幼儿园被改造成了老年活动中心，这事儿其实从2025年已经开始了，未来只会更普遍。现在大家都习惯了点个外卖5块钱配送费，到时候想都别想。由于人力太稀缺，人工太贵，像快递员、护工、水管工这些需要体力的蓝领职业都将成为高薪职业。以后你家里马桶堵了，请个师傅上门，可能得花掉你半个月的工资。欧美已经在朝这个方向去了，未来在中国会变本加厉。到这儿我估计肯定有理工男要跳出来反驳了文昭老师不怕呀，人不够机器凑，翠花上 AI。 没错，这就是我想说的未来第2个特征，极致的自动化。因为人工太贵，中国原本引以为傲的廉价劳动力彻底没了，那些做衣服做玩具的低端制造业会全部转移到非洲、印度或者当时其他年轻劳动力比较充沛的国家去，留在中国的只有全自动化的 AI 工厂。但是这里有一个巨大的经济学悖论，很多鼓吹 AI 的人没有告诉你，那就是 AI 可以解决生产问题，却解决不了消费问题。机器人可以24小时的不停地造汽车，但是机器人不会买汽车，机器人不需要买房，不需要化妆品，不需要吃海底捞，也不会给孩子报补习班，机器人不会消费。经济之所以会增长，是因为人不仅是生产者，也是消费者，而且还有不断翻新的消费需求。自动化能够提高生产效率，但是当产品没人买的时候，提高效率就没了意义。我们看到的就会是这样的一幕：有了机器人，效率提高了10倍，理论上单位时间的产量也提高了10倍。但是因为需求没有增加，10家工厂被卷到只剩下1家，就这1家工厂还有90%的时间在停工。智能化 AI 生产线放在那里接灰尘。
好，上面介绍了中国同胞重回4万万这个过程当中所经历的和到这一步会发生什么。那么大家觉得哪种剧本最有可能成为现实呢？接下来说说我自己的看法。其实我觉得以上任何一种剧本发生的概率都不大，大概都不会超过30%吧。但是这种概率不大，不是突然间有好运降临那个意思。讲个感受，2025年我去了趟罗马，身临其境体验了古罗马共和国和帝国的辉煌。斗兽场、万神殿，千年不朽的公共建筑，触景生情，一股苍凉感浮上了我的心头。这么伟大的一个帝国，完成了这么多古代世界看起来不可能完成的奇迹，怎么说没就没了呢？要知道，古罗马是个人口在100万以上的大城市，它周边的意大利农田根本供养不了这么多人口。古罗马城居民的口粮主要来自于北非，在亚历山大港装船，跨越地中海，运到意大利的奥斯提亚港，后来改成波图斯港，然后再沿台伯河而上，运到罗马城。这样一座庞大的城市是依靠复杂的长途供应链关系才能维持基本运作的。罗马城人口的下降起自于3世纪，帝国经历了瘟疫和一系列战乱，包括频繁的内战。兵荒马乱中，乱兵对城市的洗劫就变得很频繁，还有蛮族屡屡突破多瑙河防线，劫掠着帝国的城镇。但那个时候，罗马城暂时还是安全的，只是郊区已经不那么安全了。蛮族离罗马城也还远，罗马的首次被围是100多年后了。可是从3世纪起，帝国人口的分布方式和居住习惯已经开始明显改变了。变成什么样了呢？人们开始搬到远离大道的地方居住，特别是比较高的山地，这样视野开阔，方便观察敌情，防守上也有便利。人们也更愿意住在有坚固城墙的小城镇里，而不是防御稀疏的大城市和交通便利的地方。结果就是带来古罗马繁荣的复杂供应链被打断了。粮食运达的越来越晚，价格越来越高，那么很自然的，人口从罗马城迁移出来也就越来越多了。公共浴场、广场、复杂的饮水渠，这些需要大量人工日常维护的公共设施没人管了，那就只有任其荒废。底层人生活质量变差，也更多的搬迁出来，于是荒草蔓延，永恒之城衰落了。公元9世纪的时候，罗马城的常住人口只有2万人。你能想象吗？这里曾经是古代文明世界的灯塔，人口过100万的超级都市，现在掉到居然只有2万。其实9世纪的时候，你看古罗马那些废墟和我们今天看差别已经不大了。当人们确定的一样东西就是安全感消失以后，那每个人都要自发的去寻找能增进自己安全的办法，原有的协作就消失了，默契也消失了，社会完全重组，社会面貌于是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那说回到今天的话题，在人口衰落的过程中，同样现代社会的许多协作关系也维持不下去了，许多公共设施，比如高速公路、高速铁路没人使用，那就没有经费维修，也会像古罗马的饮水渠一样被荒废。同时，人们的出行习惯、居住习惯都要改变。今天许多繁华的城市会消失，人们要在变化了的环境里寻找新的稳定感，建立新的协作。在这个过程中，社会面貌也会发生极大的变化。前面讲的数学模型很有可能一个都不会实现，这个过程是高度不可预料也无法控制的，就像一个盘子被摔碎，你永远都无法预料它的裂纹是什么样的。那么好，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谢谢大家，咱们下回接着再聊。